来问你一个问题，我叫什么？不知道。你看，对，哇，提示是一个吃的东西，对，是一个吃的东西，白色的，然后中式的早餐店会出现的，对，哦，真的，因为为什么我会这样问呢？因为上礼拜很多人要跟我合照，但是我每次问都说，我叫什么名字不知道，对，请记得下次要跟我合照哦，请记得我的名字，对。